国立台湾博物馆最近正有一项真特别的展览，是参台湾电力公司合作，用日本时代画家的视角来看电力发展到今，还有连贯英雄等等的基地。水源地附近，这幅图是画家陈廷波描绘日本时代水源地内底电火条的景象。透过画家的笔，看到20世纪初期台湾进入现代化的历程。台北县上新的都电生活，台湾电力时代样貌特点，和跨界人物电力的演变故事，也呈现出进步的代价。例如举例来说，前几年日月潭，我们不是旱灾嘛，然后水位下降，然后就看到独木舟出现啊，等等之类。其实那就是以前少族人他生活环境啊，那只是因为1930年大家盖日月潭水力发电厂，那边就淹掉了，等等之类。对头一拍电火、电厂甲电网的设立，搁到人员开发，这项展览透过60挂件的展品、160挂幅珍贵的影像，呈现电力到台湾土地上的演变，嘛呈现出永续发展、绿能等等的基地，和民众思考。一直以来，我们都一直在谈所谓电力带来给我们便捷的生活啊、方便的生活，或者是进步、象征进步和文明，却隐含了有这样的一个。我们今天看起来意想不到，也难以理解的一个样态。这个地点规划主题，有电力的供应需求、电力成本等等，透过电力监测装置传达咱的需要，嘛对照成本，让民众认捌过去，反省当前。记者陈文丹报道，台北报道。